我们的狮王账户今年到目前为止投资的报酬率是。欢迎来到千万要投资实验。时间过得很快，我们其实这个频道大概3季了，对，快要1年了啦。所以我们这个频道原本创立的目的呢，其实我们是有个投资实验，对，有个投资账户，是不是大家都忘了？大家都忘记了，我们在讲太多其他事情忘记了。那因为也有很多朋友敲碗说，怎么没有更新？所以我们今天特别跟 Coach J 一起跟大家揭露一下我们目前在狮王账户盘点一下目前投资的表现。因为大家知道过去这几季啊，就是变动很大，又有升息啊，有通膨啊，很多市场不稳定战争啊。但是呢，很高兴跟大家分享，我们的狮王账户今年到目前为止投资的报酬率是24%，超过标普500的20%，所以其实是蛮厉害的表现，还不错，还不错。Coach J、INTJ 很厉害，对 INTJ 还不错。好，所以今天主要呢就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具体我们的狮王账户里面，到底 Coach J 是为什么挑了这些股票，以及现在因为大家知道很重要的2大事件，降息已经发生，好不容易降了，等好久。第二呢就是即将到来的选举，美国总统、美国大选，这2件事情对于美股的影响深远。所以 Coach J 会根据这2事件怎么去调整投资组合，就是狮王账户。对，狮王账户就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最主要的内容。不是投资建议，对，要先跟大家讲，以下就是 Coach J 我们投资实验自己要做的投资调整，大家千万不要跟着买。如果你是想要找投资建议的呢，现在可以划走。旁边这里应该有一些建议的。如果是想要多了解我们会怎么做调整的，那就可以留下来继续看。想要看我们到底在搞什么，或者想要看我们笑话，就可以留下来。OK， 那我们就开始吧。我们先来看看我们整体账户表现如何。所以到9月19号呢，目前狮王账户大家可以看一下这2条线，绿线是狮王账户的投资报酬率，蓝色是标普500指数。所以狮王账户目前今年上涨了24.1%，标普500指数上涨了20.47%。打败大盘，然后呢，投资组合其实我们在7月16号报酬率达到了一个巅峰，回报率是27.8%，所以你看到那个，它跟蓝线的差距高出9%，9%，但是到后面就是因为有美股的 carry trade 这个大资金大轮转，总之有涨有跌，所以后来又跌回去。但目前还是超过大盘的表现。其实大盘表现也蛮好的，每一年如果有20%不得了。过去 S&P 500的年平均大概是10%，所以今年的整体大盘表现目前还是好。第4季呢 ，Coach J 对于美股的表现还是相对乐观，因为毕竟刚刚说降息是一个，然后美国大选又是另外一个大消息嘛，所以我们看看接下来这个狮王账户的表现会不会持续表现比大盘更好。好，我们再来看看实际获利的金额。那我们现在狮王账户最初开户的金额25万美金，大概700-800万台币。然后一样，现在目前的余额看一下，哎呦喂，是有对账单了，33838，338893983啊，33893。好，那所以等于说从去年11月到现在，账户已经赚了88983美元，在35.6% 的利润，非常强。休蛋姐，怎么了？我们刚才讲这个 return 是大概24.1，对啊，这边又变成35.6。哎呦，真的诈欺犯！乱讲！是这样的，因为我们去年11月就开始投了嘛，刚24是从今年1月开始算，那我们去年11月就开始投资实验，所以我们有几个在狮王账户，其实在去年11月开始第4季的时候就已经投了 VB、VDE 这些 ETF， 然后也投了 Marvel 还有 TDD， 都是去年投的，然后这些其实在去年就已经有10.9% 的收益了，赚一波了，就已经赚一第一波，然后接下来当然就是继续今年继续上涨的趋势。然后另外一个小小的是开户的时候 ，Coach J 有拿到1000块的开户奖励，要算放进去啊。但是不管怎么样，其实刚刚有分享嘛，就算是从去年11月开始算的话，其实整体狮王账户的报酬率也是比 S&P 500高出3.3%。这边 Coach J 还是想要再跟大家分享，包含我之前，我也是2年前开始投资。Coach J 之前就说，你不要只赚钱，然后不把它拿来投资，因为放在银行就是死钱，很可惜。你假设没有办法让你的钱在你睡觉的时候也可以帮你赚钱，你就必须工作到死。投资其实就是创造一个被动的收入，让自己不会那么累了。所以你看如果我们就用狮王账户为例好了，我们大家看一下这个表格。所以如果我现在今年放在美股里面，当然 Coach J 的表现是比较好嘛，它的报酬是35.6%，你看25万的起始资金就赚了8万8的美金。那如果我把这些钱同样放在美金的存款账户，已经算高咯。去年的那个平行时空里面，对，平行时空，如果我去年同时放进去多少？只有5%左右，多少？11500，11500，对不对？所以你看，从报酬率不到1年的时间30%，不是就趴耶，7万多美金呢，7万多，偏西朗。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就是 Coach J 想要跟大家分享，就是还是必须要承担一些的风险，但是让你的钱可以真的帮你赚钱。这也是我们创立这个投资实验。虽然大家不要跟着买，但是这个方向是希望鼓励大家能够一起去拥抱投资。千万要投资，但是千万不要跟着买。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呢，请给我们一个赞，让我们有继续拍下去的动力。都看到这边了，都看到，分享那么多了，对账单都秀给你了，还没秀了，等一下就要秀对账单了。先按赞，我们就要开始秀对账单。好，所以刚刚讲完整体表现，那到底 Coach J 的
的狮王账户里面到底有哪些持股？对账单来了，直接秀对账单。那其实帮大家做一些整理啊，基本上里面呢有 ETF 类的 VB 跟 VDE，一个小型股，一个能源。第二个呢是科技类，我们的护国神山 TSM 对的 ADR， 然后跟 Marvel 就是那个做那个动画，不是Marvel， 然后第三块呢是能源 Matador 跟 KOS， 最后呢也是一个明星股选举概念股 TDD， 基本上大概Coach J 目前的持股就是这样子。所以从这边可以看，跟大家再分享一下 Coach J 之前跟我们分享，就是如果你是自己有独特的见解跟研究，你要去挑股的话呢，其实建议就是大概5到10只，因为你如果买超过了，你其实就还不如去买大盘，就可以减低你的风险之外呢，其实你也不会 miss 掉大盘上涨，就整体市场上涨的一个机会。所以这边额外补充跟大家分享一下。Coach J 第4季对 Lion 账户预计做了什么调整呢？台积电目前绩效16.7%，第4季调整计划持续持有股票，有机会时继续买入。台积电呢，大家可以看到刚刚的表格，其实是投资部位最大的。目前，那 Coach J 呢，其实在3月的时候就已经首次推荐了台积电护国神山，之前4月上了一支片，所以不是从一开始就买，3月对，是3月，今年3月才开买，然后7月的时候又增加了一些部位。那现在目前，如果大家有看我们上集影片，有看到我们大概预估了它的内在价值。很精彩，对，很精彩，大家去看一下。好，那因为那个内在价值跟现在目前实际的股价还是有一个25% 到30% 的，这个是保守最保守的估计，然后大概还有这个差距，所以 Coach J 非常喜欢这只股票，然后对于未来几个月就是台积电的那个表现也是相当乐观，所以才会有刚刚说的对于账户组合来说的建议，就会是除了继续持有，有机会的时候还会再继续加码。VB 目前绩效29.3%，第4季调整计划继续持有，以及有机会时会持续买入。狮王账户的第2大持股就是 VB，是一个小型股的 ETF， 然后这个 ETF 其实包含了1400档股票，这个平均市值其实是76亿美元，然后 PE ratio 在19.5倍，其实比 S&P 500的，因为 S&P 500是大公司，平均的 PE ratio 是27.2倍啊，所以其实这个差蛮多。然后呢，在这个 S&P 500因为是巨大公司嘛，平均市值中位数是2420亿美元，差了大概30多，是中位数，就是 VB 里面中位数差了32倍，给大家一个概念，说这两个大型股跟小型股，实际从 PE ratio 跟实际市值上其实有蛮显著的差别。那 VB 呢，从去年买来之后呢，上涨了29.3%，但其实是比整个大盘从11月开始涨的要少一点点，比 S&P 500少一点。原因是什么呢？其实就是降息，太晚了，太晚了。之前我们有拍一集利息对于美股的影响，降息这件事情，尤其对于小型股来讲是一个大利多，但因为比较晚发生，所以目前对于小型股的影响还没有很显著。但其实降息的那个新闻一出的时候，其实小型股 ETF 就啪往上涨非常多。目前已经确定降息了嘛，已经降了0.5%，以及接下来应该还会再有1.5%或是6次的降息。Coach J 对于小型股会继续涨的这个观点应该还在，这个利多还没有消失。好，所以其实从第4季到明年第1季度，尤其传统上对于小型股也是一个很好的季度，包含购物季啊等等。所以呢，在建议上，接下来12个月，Coach J 还是蛮看好 BB， 所以在我们自己的账户里面，我们应该会继续持有这个股票，以及有机会的时候会再继续买入。VDE 目前绩效3.32%，第4季调整计划不买也不卖。所以第3大持股就是 VDE， 它其实也是一个 ETF， 只不过它是能源的 ETF， 所以它包含了112家能源的这个领域的公司，包含埃克森美孚啊、雪佛龙、康菲石油，这种比较大的。然后这些公司相对来讲风险其实是比较低的，但它上下的比例也没有那么高，那所以它现在平均的 PE ratio 大概是3倍，刚刚 S&P 500是27，一半，对，这是一半而已，所以其实大概是这样。那过去这1年你可以看到，其实绩效刚刚有说3.32%，普普通通，不怎么样。主要原因呢，就是因为油价从2023年的9月每桶90亿美元跌到现在的70美元，这一块其实就会对它有所影响。不过呢，有一个角度，Coach J跟我们分享，主要是全球政治风险的增加，再加上欧洲、美国同时降息，以及经济看起来是有可能会改善一些，所以大概有这几个角度。那从分散风险，当然有一些高成长的领域，我们都已经有布局了嘛，包含台积电啊等等。然后如果要分散风险的话，有点像避险的角度，能源呢还是一个蛮好的一个区块。之前讲那个 AI 数据的时候也需要，对，所以就是整体能源在政治风险比较紧张的时候，就会是一个蛮好的标的。相对来讲，当然不会多买也不到卖，所以目前 Coach J 对于 VDE 应该就会是维持继续持有。TTD 目前绩效65.7%，第4季调整计划减持。我们第4大持股其实就是一个明星股 TTD， 蛮红的，对，其实我们蛮早就买 TTD 了，所以是蛮前面的其中第1还第2个。那个时候 Coach J 在找到这只股票，然后买的时候的价格其实是66.5美元，然后那个时候原因其实是因为财报公布之后啊，很多市场抛售这只股票，原因就是因为有一些罢工的情况，让下季度财报的 guidance表
现不如预期，但其实它跟整体公司的运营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所以那时候 Coach J 就觉得这支股票应该被低估，尤其是今年，因为那是去年第4季的事情嘛，今年又是选举大年，其实对于像 TTD 这种媒体公司一定是一个利多，因为选举很多人会买广告，对，买广告、竞选广告，所以一定对于广告市场是一件利多。所以我们来快转一下，到9月18号，现在目前的股价已经来到了110美元，10个月涨多少？66%，夸张！整个大盘20%，那就涨66%。现在呢，其实 Coach J 现在美国嘛，每天都看到，因为大家也都看到竞选，每天在 debate， 然后每一天也都可以看到各式各样媒体上面的选举广告，再加上2个候选人的募款相当顺利，所以 Coach J 对于接下来11月中 TTD 要公布第3季的收益财报充满信心，应该会继续强劲，包含第4季的预测应该也会很强劲。还有没有利多？好，还有一个利多，哎呦，12月初下一季调整的时候 ，TTD 有可能首次被纳入 S&P 500，刚刚很多 ETF 就会需要进来买了。对啊，就量大了嘛，ETF 就会让它其实也是一个水涨船高的机会。这么多利多，那为什么要减息？灵魂拷问啊！因为呢，在第4季选举之后，等于基期比较高，对不对？今年都花那么多钱，对，明年没选举了，基期瞬间可能跟今年比会有点挑战。不是说明年不好，是今年是选举垫上去嘛，那明年没有这个大的情况，就是催化剂，可能就会比较困难一点。然后另外一个呢，是从 P ratio 来看，目前 TTD 的 P ratio 是215倍，非常高。就算用 forward P， 我把以后的拿来看，也是60倍，也是不低。所以基本上可以理解它往上的空间是有限，再加上它其实基本上不可以 miss 任何一个财报都一定要超出预期，才有可能支撑它现在的股价。所以最后呢 ，Coach 当然还是算一下 discounted cash flow， 它的内在价值呢，目前看起来大概是80美元左右。以 Coach J 的角度啦，他自己的假设，总结以上，现在 TTD 是110块的情况下，在12月应该有机会会达到高峰，因为就是选举达到高峰的之后 ，Coach J 就会在他账户里面减持 TTD， 就是把获利了结，对，获利了结啊，把钱收到口袋。然后刚刚有一些要继续买入的，才有钱可以继续买入，大概是做这样的调整。Marvell 目前绩效43.7%，第4季调整计划继续持有，有机会时持续买入。下一个股票就是另外一个算是也是 AI 概念股，半导体 Marvell， 对，不是，这个梗已经讲太多次了。不是拍动画片，过去从12月，我们去年12月就买，到现在涨了44%，哇塞，也是很厉害。那个时候也是跟 TTD 有点像的情况，就是在财报之后，大家觉得好像不如预期，开始无脑抛售，所以相对来讲，那时候股价有一个大幅度的下跌。然后那个时候就是我们在狮王账户把它捡起来的时候，那个也是一个财报的收益的拐点。虽然呢 ，Marvell 是一家大概是人工智慧的基础建设公司，就是背后幕后英雄啊。那现在交易价格是75美元，比之前3月初有达到的高点85美元已经低了一些。那今年其实也还是不错啦，上涨是27%，不过相对于其他的人工智慧类型股票，就比较温和一点，就是还没有到涨非常多。所以呢，现在目前看起来，电信还有企业网络缓慢增长，这个趋势大概已经到头了，应该可以又出现一个拐点，可以继续发展。然后呢 ，data center 之前有分析很多嘛，其实基本上 data center 就是一个目前来讲长期上涨的趋势，所以对于 Marvell 这一类型公司来说，其实是一个很好的利多。Coach J 还是持续看好，对，还是持续看好。下一个季度，其实管理层也有说，在环比上就是 quarter over quarter， 其实是有14% 增长的预期。那所以少数就是 Coach J 当然也是稍微算了一下 ，Marvell 也是少数在人工智慧股票里面股价低于它实际的内在价值，就是用 discounted cash flow 算，所以相对来讲是低估的，还值得买，还值得买。所以 Coach J 在第4季对于 Marvell 的调整，就是除了继续持有之外，有机会还会持续的买入。当然最后还有一样的一个小 bonus。就是在12月初的时候，也非常有可能它会被纳入 S&P 500。哎呦，跟 TTD 一样，买盘进场。对，但是问题是 TTD 我们要减持，对，但 Marvell 要增持。所以这个故事要告诉我们，就是千万不要因为1-2个讯息就跟着买。对，因为其实就算是同样的讯息、同样的因素，根据你的实际状况不一样，跟你对于之后的展望看起来不一样，综合判断对你的投资组合调整方向，可能是完全相反的。好，所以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千万不要跟着买。Matador 目前绩效-2.5%，KOS -8.5%，第4季调整计划继续持有，负这么多还继续持有。我们来分享一下啊，所以这个投资组合里面呢，市值最小就是这2个 Matador 跟 KOS， 目前的输家就在狮王账户里面的输家。那基本上 Coach 之前有说，输家就是赶快卖。对啊，为什么继续持有？真的，好奇怪，好叛逆，做一套做一套。好，但是呢，其实它背后是有逻辑的，因为这2个呢都是天然气的能源股。那 Matador 当然还有一些是石油的业务，所以之前我们其实，在 VDE 这整个能源的 ETF 上面，其实我们的建议也是继续看好。所以其实逻辑都是一样，都是互通的。其实是 Coach J 还是非常看好能源，特别是天然气，因为如果大家记得这一集我们在讲，其实 AI 很吃电，然后尤其在美国，其实天然气是最大
供电来源。如果是天然气的话，尤其是对于现在蓬勃发展的数据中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短期解决方案。对于这2家公司来讲，应该都是一个很好的潜在的催化剂。也就是说，当这个趋势持续的话，Coach 是认为股价上可能会有个翻转。然后第二，当然像分散风险的角度，就是政治风险，刚刚有分享。其实政治风险这件事情，如果你要分散风险，其实能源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板块。所以在这几个考量底下，Coach 还是会把这2只股票放在狮王账户里面继续持有，部位，但也不会增加，不会增加，但是也不会减少，就是比较是分散以及有点偏避险的角度。好，最后想必大家也想知道另外一个，那大盘到底是什么样？我来给大家看一下，目前 VOO 王子账户里面也有。好，那今年到现在是涨了20.94%。王子账户我因为是去年就买的，所以目前涨了34.26%。好，所以 VOO 大盘呢，包含巴菲特也说嘛，其实对于大部分人来讲，其实是一个最好的投资标的，因为其实也不用烦恼，也不用做太多的研究，你就可以跟上整个大盘、整个产业成长给你的红利。所以就是第4季以后，其实对 VOO 的看法都会是永远的持有，有机会就继续买，就不会错。所以大致上就会是这样。然后呢，如果尤其是没有时间的大家，如果你不想研究财务，但是又不想要让自己的钱放在银行里面，一差就差30%，对30%。那你说以台湾来讲，放银行就是1%的事情。那如果是 VOO 每年平均报酬率可能可以到10%的情况下，当然要长期放，单年可能有时候会波动很大。对，还是要跟大家提醒一下，它不是每年固定10%，没有这么好的事情，当然会有波动，但只是说你拉到很长期，平均可以预期的过去的数据是10%，那这一来一回就差9%，就9%。所以跟大家分享一下目前的表现。好，以上就是我们目前账户表现。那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内容，也祝大家第4季的投资都顺利啊！投资顺利。如果想要知道什么其他的议题，敲碗Coach，对，敲碗Coach直接分析什么产业或是哪些美股的公司，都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们分享。Yes， 好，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啦，拜拜。